大家好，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和预测特斯拉股价在2023年5月18日的走势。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5月17日走势的基本信息。它的开盘价是168.41，收盘价是173.86，在盘中最高价是在174.50，最低价是在167.18。在盘中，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负值是达到了7个点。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又重新站上了5日均线值。量，当日的成交量是1.255亿股，是前一个交易日的1.27倍量增。KD 值，快线方向反转向上。那开口变小，那这样的现象说明股价出现了向上反转。MACD 开口增大，双线是继续上行，在零轴的上方出现了较前一个交易日更长的绿柱。那这些信息说明股价的短期多头趋势在增强。好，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在5月17日生成的这根 K 线叫做实体长绿 K 线，它是一根上涨的 K 线。那它所处的位置呢，是在股价出现回档后的上涨的位置。那收盘价又重新站上了5日均线值，并且超过了前一日 K 线的最高。那成交量又抱有大的成交量，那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出现了一个回后上涨的这样一个形态。那这样的现象呢，也预示着股价后续会继续有上行的走势。好，这是 K 线信息的解读。那接下来我们来分析后续股价的走势。我们调出辅助线。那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频我们对5月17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的两个可能，第一个可能股价会出现下跌，收盘价会在160.5附近。那另外一个可能呢，是会出现横盘，我们给出了两个点位，一个是横盘向上，会收盘价在168附近。另外一个是横盘向下，收盘价会在165附近。那实际在5月17日收盘价是在173.86，出现了上涨。那我们刚刚从 K 线信息解读出现这样一根 K 线目前已经出现了一个回后上涨，并且呢，我们会看到是在这样一个短期的多头趋势当中出现的回后上涨，所以后续呢，股价是有上行的这样的一个可能的。所以我们先来分析后续的股价的上行。那对于5月18日和之后的交易日股价上行的第一个目标，我们说依然是177，也就是现在出现了回后上涨。那如果能够再站上177呢，那我们说股价会继续维持目前的短期多头趋势。这个短期多头趋势是自4月27日以来的这样一个头高，我们会看到这地方有底高，现在又出现了一个底高，对。好，那这是股价上行的第一个目标177，然后呢，接下来的目标不变，依然是192。我们在前几期视频说过，192呢，实际上是股价要向上重新建立多头趋势，也就是要站上217之前的一个阻力位。那207这根 K 线最高也是阻力位。所以我们说177站上之后那接下来要向上突破的就是各个阻力位，然后最终的目标是要突破217，去重新建立多头趋势的。好，
这是我们说的股价的上行。我们再来看股价的下行。那我们现在来调整一下水平线。这根红线呢，是我们前一期视频给出的一个观察线，我们先把它去除。好，那去除之后，我们会看到在之前股价上行下行的目标，一个是177，还有一个是160，在这个位置。那到了5月18日和之后交易日，如果股价下行的目标呢，我们要把这第一个目标提升，由160提升到5月16日这根 K 线的最低是在164附近，我们把它上移。好，那下行的目标我们提升它的原因呢，是目前出现了一个回档后再上涨。那么5月16日这根 K 线的最低啊，成为一个新的一个底。对，那这个底我们说是较前面这个5月4日 K 线的最低160来说的。所以股价下行的目标就是要跌破164，而重新就是说要瓦解目前的这个多头趋势。对，好，那么第一个目标是164。那164如果被跌破，股价下行的目标我们说是152。那为什么我们不把第二个目标定在5月4日呢？就是5月4日将会成为股价下行，一旦跌破164之后啊，实际上160这个位置将会成为一个下行的阻力位，而并不是它的目标位。它的目标就是一旦出现跌破164，出现底底低，上面出现头头低，那么这样的一个空头趋势，它的目标一定是152，而不是160。也就是160将成为一个下行的阻力位。好，那下行的两个目标，一个是164，一个是152。这样一来，我们其实把图缩小之后，可以看到近期的目标就是177，下方是164。对，好的。好，那这是我们对后续股价上行和下行的目标位的分析。那对于5月18日我们给出的观察位，就是我们要观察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我们再加一条水平线观察线，我们把它加在171这个位置。171是我们测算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啊，是在171到169之间。那么我们取它的上限171。对，那我们要观察股价如果在这个地方出现回档，是否能够继续在5日均线值上方运行。如果能够继续在5日均线值上方运行呢，那么我们说股价极有可能会继续向上突破177，而继续维持自4月27日以来的短期多头趋势。好，这是我们给出的观察位。实际上我们也会看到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啊，和我们定义的这个下行趋势线重合。目前股价的收盘价已经冲破了这个下行趋势线，那这样一个趋势线啊，有可能和当日 K 线的交点将会成为支撑位。对，好，但是呢，我们再补充说明，我们也要小心这样一个趋势线，我们定义的是从2月16日 K 线最高和3月22日 K 线最高定义的这样的一个下行趋势线。我们会看到，在3月31日这根是一个
实体长绿 K 线它是有一个大的突破，但是我们会看到在之后的交易日，股价的收盘价都是在这条趋势线的下方。那在5月17日，我们会看到它也突破了，所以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我们也要小心这个股价会不会出现反转向下，就是说继续将收盘价维持在这个下行趋势线的下方。那当然我们说，如果趋势线如果不被跌破，成为支撑呢，那我们说股价会站稳这条趋势线的上方，那么后续股价是极有可能上行的。好，这是我们对这些辅助线的补充说明。那这是我们对后续股价走势的分析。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那我们刚刚重复了多次了，5月17日这根实体长绿 K 线收盘价站上前一日 K 线的最高。我们说在前一个交易日5月16日和之前的交易日这都是变盘的信号 K 线。那5月15日它是一个等待的 K 线，对。那到5月16日，这是一把天剑线。我们说，如果把它定义在低档，后续股价的收盘价如果能超过它的最高，那么这将是一个变盘向上的信号 K 线。那站上它的最高，也就确认了股价的变盘向上。所以在5月17日就出现了这样的一个现象。所以基于这样一个原因，股价站上反转向上的信号 K 线的最高，并且又重新站上了5日均线值，再有大的成交量。我们说大的成交量的定义是超过前一个交易日的1.2倍以上，就叫抱有大的成交量。所以这些信息呢，都支撑说股价后续有可能会继续上行。所以在5月17日的收盘价在173.86，我们说在174附近是可以进场抢反弹的。那我们给出的技术上的操作建议是5%进场抢反弹，目标是178，也就是在5月18日和之后的交易日，如果股价到达了178，是可以对获利出场的。那止损，止损通常我们是给这根实体长绿 K 线的最低止损位是在167这个位置。好，这是我们给出的抢反弹的技术上的操作建议。然后我们再来看空头。空头我们只讨论空头，不做空头的操作建议。空头我们认为在上方，就是5月17日这根 K 线的最高，一直到上方的178，在这个地方会有空头进场。因为空头现在如果还持有仓位，或者如果想要建仓或者加仓呢，那他们一定是要守177这个位置的，对。所以我们说，从5月17日这根 K 线的最高174，一直到上方的177、178，这都是空头的进场或加仓的位置。那他们的目标位是164，对。那他们的回补位呢，我们认为应该是在180附近。所以我们说股价一旦冲破，或者说是收盘价一旦站上了178或者180呢，那我们说后续呢股价将会有进一步的上行，因为会有空头回补。好，这是我们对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的说明。接下来我们来看看5月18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
首先到来的压力位就是前高174.5到上方的这个缺口177，实际上也是我们说股价上行的第一个目标。这个区域是第一个压力位，第二个压力位在183，是4月17日这根 K 线的最高。第三个压力位是192，下方的支撑首先到来的是5日均线值，是在169到171之间，这是第一个支撑位。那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呢，也在这个范围，应该是在170附近。好，这是第一个支撑。第二个支撑就是前一日 K 线的最低是167，然后下方第三个支撑是股价下行的第一个目标是164，一直到我们说当日新生成的20日均线值啊是在165.5附近，所以第三个支撑区间是从164到165.5，在这个区域。好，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分析呢，我们给出5月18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呢，要给出2个位置，也就是它有可能会出现上涨或者是回档，是带有条件的。第一个可能我们认为是股价会出现上涨，如果出现上涨呢，继续上涨呢，它将是一个高开盘，或者是一个小幅的低开盘，然后股价最低会回踩到172.5，最高上方会到达180.5，在这个位置，然后收盘会收在180附近。出现继续上涨的条件是当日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低于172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会出现这样的继续上涨。好，那如果没有出现上涨呢？另外一个方向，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回档。如果出现回档，它将是低开盘，然后股价最高上方会到达175，最低下方会回踩到170，然后收盘价会收在171附近，也就是在我们这个5日均线值的上限这个位置。那它的条件是当日必须是低开盘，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高于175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会出现这样的回档。好，那如果股价既不出现继续上涨，也不出现回档呢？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第二个可能，就是横盘向上。如果出现横盘向上，它将是高开盘，或者是一个跳空的高开盘，在盘中股价最高会到达178，也就是要回补这个缺口，然后呢，最低会到达173，收盘会收在175附近。也就是说，横盘向上呢，我们认为它会回补这个缺口，但是收盘价依然收在177，这个目标位之下。好，以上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2023年5月18日走势的分析和预测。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同时也向各位会员朋友的赞助表示感谢，谢谢大家。